是我一旦装备够过，我就发现就发不出来，所以我就会回到肉包，就回不了包。最近教练怎么样？哎，有跟你，你有第一次来这里打？对，我想说，如果是学生在我们教练，哎，如果是学生的学生的话，但是自己的话就蛮有跟教练学吗？没有哎，我他的教授是教练，所以没跟他学过，没跟他教过，那是人家推荐我。对，如果你就是对，因为如果在我到你们这边还有对有到我们，所以会到我讲，对，那可能。那边都有我们的，那就是直接在万华教练。对，可以在万华。对啊，如果你要的话，万华这边。那边有，对，有也有换新进教，新进教，万华教吗？都有啊，大人课还一对一的，团课没有，万华的团课还在办。对啊，对，他只有一对一的。如果你要早上的话，要什么？下午早上，但他那边没有抢，只剩20阿贵包走了。你三五都是会文杰，哎，八点有点早啊，没有，就是10点或者10点到12点，可是一三五全部会文杰，或者12点，24是阿贵包走了。对，阿贵一定拿，他有没有工厂？我知道，中午12点到1点最多工厂吧。对啊，我每次都在那边打到那边都没有。对啊，因为我也是，因为我晚上的话我要上班，还是学生。我也喜欢打早上，因为我不要打晚上。没关系啊，晚上打回去我会睡不着。对，那就喜欢打早上。到时候我才会在会文杰那边固定几档。那如果真的想要跑，我光教练，对，那我就直接跟他们订活动。对，因为这边的话是到我们。我懂。因为我以为你是个别，没有，是那个学长。对啊。